OK，今天这个题目呢，华鑫是说是近期大热的财税话题。那我们主要是讲这个，因为税季刚刚结束，还有很多人现在是在报延期的，所以说我们就这个税季所观察到的事情跟一些今年可能会改税改的这些趋势跟大家分享一下。最近呢，一个最大的新闻就是美国财政部长跟联准会主席在无法控制通货膨胀以后，终于在不同的场合里面公开的承认美国这个政策的错误。我想各位也都了解到，就是说，从疫情开始，最近呢，这个通货膨胀越来越可怕。基本上面在4月份的 CPI 增加了大概8.3%，那食品类增加了9.4%，那能源呢，汽油这些增加了30.3%，这是只是4月份的。到4月底的这一个数字，在这种以这种速度的增加的话，苦了大众，也苦了各位业主。那大家不敢开车出去，吃饭或者是 shopping 或者是旅游，但是呢，大家能够在家里面吃就在家里面吃。那这一些由于石油的上涨、柴油的上涨，所以说连运输业也叫苦连连。那基本上面造成美国每一个家庭的一个巨大的一个负担。那加州州政府呢，对于是不是要发汽油卡这个400块钱来也是争来争去，一直没有定案。所以说这个利益良好，但是呢，整个立法的这个程序过于缓慢。那加州的州长呢，基本上面由于是物价指数的上涨，所以说按照这个先前所制定的一个法律的话，加州可能在明年1月1号开始。加州的最低工资是15块5毛钱，各位如果记得的话，在2016年的时候，加州通过了一个叫做 SB3号的一个法案。这个三号的法案把2017年到2023年的每一年的这个工资最低工资设定为一个法律。当时在设立这个法律的时候，有规定是25个人以下的雇主跟25人以上的雇主，那各位看到就是说，如果是按照这个 SB3号的法案去看的话，明年1月1号的话应该是15块钱。但是呢，在法案里面同时也设立了一个但书，就是说如果物价指数上涨太快的话，它可以增加超过15块钱。所以按照法案，明年如果基本上面目前看来应该是八九不离十，应该会15块5毛钱。但是呢，各位也要注意到，就是说，因为这个 SB 这个法案基本上面在明年就算是它整个一个 cycle，所以说在这个 cycle 结束了以后，那个民主党呢又提出来另外一项法案，基本上面呢这个法案是希望加州的最低工资增加到18块钱，那这个法案是需要大家去在11月份去投票来决定可不可以执行的。所以说，如果这个法案通过的话，那2023年的话就会增加变成16块钱，然后17块一直往上增加到18块钱为止。所以说，这个是一个对于在通货膨胀情况之下，当然是对于低收入人士有一个好处，但是对于整体的经济又会造成一个不可那个挽回的一个趋势。那各位也就知道，就是说，我们在今年4月18号报完税了以后，美国联邦政府各级政府在发布了不少不同的讯息。那这些讯息呢，基本上面呢，也把国税局在最近几年的表现，就是公告大众。那这个国税局自己本身在今年发布的一个叫做 Data Book 里面，指出来，他们在2021年的会计年度替美国政府收了大概4.1个 trillion 的税，那这个是占美国政府所有总收入的96%。那他也处理了2亿6100万份的税单，然后呢，基本上面美国呢，按照他们的记录呢，有8000多万的纳税者打电话或者是到国税局的办公室去寻求协助，但是呢，税局并没有讲到一点，就是说，
他们的查账的效率跟查账的百分比一直在下降。按照这个 GAO，就是 US Government Accountability Office 所颁布的，在5月17号颁布的一个讯息里面指出来，他们是用2019年跟2019年之前的这些数据来算。美国的查账就是说，你个人所得税被查账的几率大概降了1/3。它的这个百分比是怎么算的？它是说，在2010年，大概全美国只有0.9%的人会被查到账，但是呢，到了2019年了以后，只剩下0.25%被查到账。这个不但是整个百分比往下降，而且尤其是以20万收入，就是 positive income，就是说正收入的这些纳税者的那个降幅更大。那各位在这个图表左边看到一下，就是说按照他们的统计，如果你的收入是1万块钱到2万5中间的话，你可能会补税补到5169块。虽然是说我们说总共只有0.25%被查到，但是被查到的人基本上面平均全美国大概是每被查到一次，要吐回去给政府大概是9272块钱。那基本上，另外还有一个部门叫做 TIGTA 的这个部门。TIGTA 这个部门是说，美国国税局到5月27号2021年的时候，总共处理了2630万份税单，里面是有包括那个 EIP recovery，就是 recovery rebate credit，各位这些就是在整个疫情里面拿到1200块钱、600块钱跟1400块钱的这个 recovery rebate credit。总共他处理了2600多万份税单，总共，有大概39个 billion，就是2000多万要了39个 billion 的这个退税。那国税局呢，他自己呢，发现到就是说，他们大概总共发出去的钱里面有8亿多万的这个退税是有问题的，就是说可能不一定适当是要退，但是呢，他也退出去了。但是呢，国税局他那边他自己也有发现到，大概是有1000万的，基本上面理论上面应该是可以拿到这个钱，但是国税局并没有花时间去追这些应该可以拿到而没有去拿的。所以说，基本上面我们会计师在今年报税的时候都会问一下客人，就是说你在过去2年里面到底有没有拿到1400块钱，有没有拿到600块钱，有没有拿到1200块钱？尤其是1400块钱是在2021年税单里面，如果没有拿到是可以去拿的。那我们基本上也跟客人要求看看他们可不可以提供一下，就是国税局给的信。那另外一个部门呢，Taxpayer Advocacy Service 呢，基本上最近也是在5月十几号颁布了一个统计的数字。它这个统计数字呢，是说美国国税局呢，在2019年呢，大概总共有一。就是说，国税局打出去，就是说有人打电话给国税局，大概有198,142通的电话打进去，但是国税局真正能够接到或者是回复这个电话的，总共只有392,227通。那整个它的等于说是打通的这个概率大概40%左右。那整个这个看各位看这个图表呢，基本上第一个 column。Audits open，各位可以看到，就是说，2016年大概总共开了42万2000个查账，到了2019年只有31万9000个，多个人被查账。各位也知道，就是说，国税局为什么在最近几年这个效率的越来越差，是不是也造成很多机会给很多人基本上面不去报税呢？因为我想各位也都知道，就是说，美国国税局在最近几年因为预算的一直削减，所以说很多人退休了。退休了以后呢，那新进来的人的速度远远低过那个退休出去不在国税局上班的这些人。所以说，其实如果你们有机会看到国税局的很多的资料的话，很多各部门的主管都是叫做 acting director 或 acting manager，就是说是一个暂代性质的。前一段时间我跟国税局一个人在聊天的时候，他就是说，美国国税局为什么招不到人？
因为薪水太低。他给我举了一个例子，就是说在犹他州的 Ogden, Utah,那个这个是西岸最大概最大的一个国税局处理中心，他们那边在招工，一个人一个小时15块钱，但是呢，在国税局对面的一个汉堡店，他们的最低工资是15块5毛钱。你想想看，如果你是一个 qualified 的一个 candidate 的话，你15块5毛钱需要做的工作远远低过于国税局会要求你去要做的。所以说，国税局为什么一直招不到人？那国税局呢，在前天也颁布了一个通知，就是说国税局呢，在美国的几个大的税局的处理中心呢，现在在广招这个，等于是他们的代表能够回答问题。因为我们刚刚看到，就是说美国国税局有那么多人打电话给他，但是呢，电话都没办法接，所以他们现在在招这一些 representative 能够回答这些问题。总共他们需要大概招4000多个人，所以说，其实大家如果真的要找事情的话，国税局是有很多职位现在是开放给大众的。那我们现在讲一讲看看，OK,今天是六月，今天是6月2号，有什么东西是6月15号需要大家注意的？第一个，我想大家都知道，6月15号是如果你需要交预缴税的话，6月15号是一个 due day,但是呢，对于加州的居民，各位尤其是要注意，尤其是业主，所谓业主就是说，如果你自己做生意，如果你是 partnership,你是合伙，或者是你是 S corporation 的话，加州在2021年通过了一个 AB 150的法案。这个 AB 150的法案呢，是一个叫做 Pass Through Entity Elective Tax。这个 Pass Through Entity Elective Tax 是什么样子的一个东西呢？各位也都知道，就是说，在2017年，川普上来的时候，他通过了一个 TCJA 的一个税法改革，把所有报个人所得税用 Schedule A 里面的 State Local Tax 限制在1万块钱。这也就是说，不管你的薪水再高，不管你的房子住得再贵，基本上面你的房地产税加上你薪水里面的州政府的state withholding 只限制在1万块钱，所以说，如果一些大公司如果他钱赚的很多，那老板他需要交的州税也很高的话，那他是不是就省，就是说，就是很多机会没有办法省到税？所以说国，所以说那个在 TCJA 出来了以后，美国国税局一直在想办法在阻止这个大家能够 work around,就是说直接从旁边打擦边球过去，然后能够增加它扣减。那加州也是其中的一个州，所以说加州通过这个 AB 150的这个法案。这个 AB 150的法案呢，基本上面是2021年这个法案通过的。这个法案主要是指是什么？是主要是指如果你是 S 公司，如果你是partnership,那基本上面你公司赚的钱，因为这是 pass through 的 entity,所以说在当你公司赚的钱，在你报个人所得税的时候，你没有办法因为公司赚钱而多交的州政府的所得税，能够在你个人所得税里面扣掉。所以说他发明的这一个法案，那这个法案呢，基本上也经过国税局的一个批准，国税局在2020年的时候批准这个法案。这个法案基本上面在2021年的时候，并不是一个很热门的一个议题。因为它的限制很多，而且那个时候基本上面，拜登政府在推行这个叫做 Build Back Better 的这个法案，所以在 Build Back Better 法案里面，他们有提到可能会把 TCJA 里面这个 SALT 就是 State and Local Tax 的这个限制呢取消掉。所以说，如果那个取消掉的话，这个 PET 的话根本就一点吸引力都没有。所以说，那个时候在2021年，基本上面是没有人太多注意到这个事情，但是直到去年11月、12月的时候，各位发，就是说他们发现到 Build Back Better 这个法案基本上面根本没有办法通过美国国会的法案这个立案，所以说基本上面那这个 Work Around 的这个法案基本上一下就是死里回生。那死里回生了以后呢，那问题是由于这个法案是一个全新的法案。所以说，不仅仅是很多会计师有问题，就是说有这个有疑问，但是呢，连美国加州的这个税务局 FTB（Franchise Tax Board）
他们对于很多细节上面也没有办法直接给一个议题。各位，如果如果你们是属于 S 公司的 member 或者是 partnership 里的 member 的话，各位可能在今年报税的时候，很多会计师建议你延迟报税，就是因为这个道理。结果，美国加州这个 Franchise Tax Board 在2022年2月的时候通过了一个 SB 113的法案。这个 SB 113的法案呢，把这个 PET 的这个法案又做了进一步的修正，让它更多人适用这个法案。所以说，但是呢，虽然这个 SB 113把很多的问题解决掉，但是呢，这个法案说实在还不是那么一个完整，而且能够解释所有可能遇到的问题。我们先来讲一下这个 PET，第一个，什么人可以用？你必须是 pass through 的 entity。什么叫 pass through entity 呢？就是像 S 公司跟合伙公司赚的钱是转嫁到股东的身上去交税。所以说，如果公司赚了10万块钱，你个人所得税就增加10万块钱。然后把税交掉以后，你这10万块钱剩下的钱，你可以拿回去放在你口袋里面，这个分红是不需要再扣第二次税的，不像是 C 公司。所以说，这一个法案基本上面是只有 S 公司跟partnership 的这两种个体是可以去享受到这个好处。但是呢，这个法案它的规定是一年一选，而且只有5年有效。这也就是事实说，就是说你在2021年你已经去申请，就是说是采纳接受这个 PET 的话，你在2022年的话还需要重新申请。但是呢，重新申请的最重要的一个日子就是6月15号。所以说，我们今天在这边讲，就是在6月15号的时候，各位千万要注意到，就是说，如果你是符合这个 PET 的这个法案的纳税者的话，你需要。either 是1000块钱，或者是50%，2021年你所交的 PET 的一半，这个是采用1000块钱或者50%，哪一个高来决定你需要在6月15号来付。如果你在6月15号没有付这笔钱的话，那很抱歉，你在2022年你的机会就丧失掉了。这个加州税务局是不会让你再说我们来报，我们来延迟。来申请这个采用 PET 的方法来扣税，那剩下那个国那个 FTB 呢，基本上也讲，就是说，当你第一次付了50%了以后，你剩下的款项可以在报税截止之前把它付掉。那我们一般是建议你在2022年12月31号之前把它付掉。那这个税呢，基本上是按照你的这个 pass through entity 的。9.3%，因为9.3%是加州的税率最高的税率是9.3%，所以它是按照你的收入的9.3%，然后你把钱放进去，州政府的以后，联邦政府那边因为你的收入降低，所以说你在相对情况之下，你的联邦所得税也会少交，但是加州州政府的部分没有变，因为加州的话，这边不是加州的，你所交的州税的话，并不是在加州这边可以当做是一个费用去扣。那这个付钱的方法呢是什么？第一个是用3893的这个表格，或者是直接到 FTB 的网站上面去，直接缴交。我们是建议各位用网站去缴交，因为最主要的理由就是，各位我想也听到，就是说税务局，不管是加州的税务局或者是联邦的税务局，最近在这个处理这些文件的效率上面非常非常差。所以说，如果你在网上付的话，至少会有一个 confirmation，可以证明你在6月15号或6月15号之前已经付掉了。如果你要用3893的话，最好是用挂号信把这个钱付掉。那另外呢，有一个就是6月30号这个2022年到期的一个一项这个法案呢，基本上面就是我们刚刚讲到这个退休金的一个法案。各位知道，就是说，在6月30号，加州有个叫做 CalSaver 的这一个 program。CalSaver 的 program 呢，是强迫加州所有业主提供这个退休金的服务给所有的雇员。那他的要求呢，是按照基本上面各位都知道，就是说，
最近几年，因为物价指数上涨，加上美国政府没有钱，所以说基本上美国政府是鼓励大家自己设立自己的退休金，再加上社会福利金，一直谣传是说他们会关门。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之下，在2019年通过了一个叫做 Secure Act，那基本上面在今年呢，加州的众议院，联邦的众议院已经通过了一个叫 Secure Act Two。Secure Act Two 呢，现在唯一在等的就是美国的参议院通过。如果这个参议院通过的话，那整个的退休金的这个制度呢，又会做一个大的改革。各位知道，就是在如果参加华兴的过去的保险，各位也知道，在美国基本上分为有两种退休金制度，一种是叫做 qualified，一种叫做 non-qualified 的退休金制度。那我们现在在荧幕上面看到这些都是叫做 qualified 的 plan。包括各位最知道的 IRA 或者是 Roth IRA，或者是上班公司里面 401K，那当然也我们也会有 defined benefit plan 或者 defined contribution plan，这一些 plan 都是叫做 qualified plan。等一下，下一位演讲者会跟各位详细大概介绍一下，在选择这个 CalSaver 跟 401K 的情况之下，哪一个对各位最有利？基本上面呢，退休金计划按照美国政府的讲法是说，好处多多，不仅是商业企业方面会得到好处，而且员工也会得到好处。所以说，在这种政府鼓励大家尽量去储钱、那存钱的时候，基本上在税上面是有一些 benefit 可以拿到的。那 CalSaver 是什么呢？CalSaver 是加州的一项退休金计划，专门为当前无法在工作中进行储蓄的私营，就是 private industry 的员工而推出来的。因为公家机关的公务员基本上都是有一个公家机关的一个退休金计划，所以对于 private industry 就是非公营的这些企业的话，很多企业它不一定会有这些退休金计划。但是呢，加州目前为止这个是 mandatory，这是一个强迫性的投资，强迫性的一个计划。基本上面在2020年9月30号之前，那是只有对于一百个员工的企业要求。然后在2021年6月30号的时候是针对50个员工，那今年6月30号，2022年是对针对5名以上的雇员所设定的。这个计划对于你有5个以下的员工是没有要求的。所以说，如果你的公司有5名以上的员工，那基本上面你必须到 CalSaver 去登记，然后提供所有 CalSaver 要求你提供的资料，给你的员工。那这个5名或者4名的员工是怎么算的？他基本上他是不管你是 part time、full time，只要是在你的公司 quarterly payroll tax 里面D-19C 里面出现名字，就算是一个。所以说，就是说，在各位看看，就是说，各位算一算看，你们公司的员工如果是5个，还是4个，还是4个，啊，如果是4.5的话，大概基本上就算是5个了。所以说，这个东西千万要注意。CalSaver 在2、3个月之前，基本上面都有发信给所有的雇主，希望他们能够在 CalSaver 上面登记。但是呢，各位要知道，就是说，那如果我不知道，我忘记登记以后，那怎么办？那基本上面我们刚刚讲过，这个是6月30号到期的一个法案。6月30号基本上面现在还有28天，赶快上去登记。如果你们不登记的话，基本上面它是有罚款的。所以说我们刚刚讲这个 CalSaver 是一个强制性的一个退休金计划。那这个罚款呢，是基本上面在通知你以后90天你不采取任何行动的话，每一个员工罚250块钱。如果是超过180天，你还是不采取任何行动的话，每一个员工是采取会罚500块钱。那我们来分析一下，OK，CalSaver、IRA 跟 401K 有什么好处，有什么坏处？因为我们刚刚知道，这个是强迫雇主必须提供的一个退休金计划，所以说普通的 IRA 不是属于雇主提供的，除非你是 Simple IRA 或者是其他由业主提供的退休金计划，才是属于加州 CalSaver 规定可以不用 CalSaver 退休金的一个计划。那 CalSaver 呢，它最主要其实是把这个钱放在一个叫做 Roth IRA 的一个账户里面。各位也知道，一般的 IRA 有两种，一个是 traditional，一个是 Roth IRA。traditional 是税前，Roth IRA 是税后，所以说基本上面它的能够放的金额完全按照
IRA 的标准来扣，每一个员工最高只能放6000块钱，如果是50岁以上的话，最高也只能放到1000块钱。那这个钱呢，是从雇每一个员工的薪水里面，每一次发薪水里面扣下来，扣下来了以后，由业主直接把这个钱存到加州州政府所设立的这个账户里面去投资。那基本上面，这个 Cal Saver 呢是不能，老板是没有办法去减任何费用，就是说，所以说这个是由老板免费替州政府打工的一个计划。那如果一个公司它提供 401K 的话，员工可以享受到很多的好处。第一个，他可以最高可以放到25,000块钱，如果是50岁以上的话，再增加6,500块钱，可以从薪水里面直接扣掉，减低他的 taxable income。那这个当然基本上也是有分这个 pre-tax 或者是 RAS 401K 的两种计划，完全看你们的家庭需要是怎么样来扣。但是呢，这有一个好处就是说，业主他可以，就是因为 401K 所发生的费用可以在他的财务报表里面当做费用去扣，所以说在整个一个 Cal Saver 跟所有其他 Qualified Plan 里面比较下来的话，这个 Cal Saver 它比较没有这个弹性，而且但是呢，它也是因为是由于是强迫性的，但是呢，雇主呢他必须要提供所有的业务上面的一个资源，所以说资源呢就是说员工的新进去或者出来都要由业主在加州的 Cal Saver 的网站上面去 update 去登记，然后去更新。那我们讲到这些 plan 呢，基本上面各位要知道，就是说，因为 Secure Act 通过以后，美国政府有提供一些在税务上面的一个优惠，它这些优惠呢，基本上面就是说，如果你在公司设立了退休金计划的话，那你基本上面你在报税的时候，你可以填写一个叫做8881的这个表格。填写8881的表格呢是什么？它基本上面就是说，eligible employer may be able to claim a tax credit of up to $5,000。这个而且这是3年，每一年可以跟政府要至少5,000块钱的补助金。那这个我们刚刚讲 Cal Saver 呢，因为基本上面，老板本身是只是提供一个资源，并没有需要花掉很多的费用，所以基本上用不大到这个8881。这个5,000块钱是怎么算呢？这 credit 是50%的 startup cost，就是说你设立这些 401K 的这些费用的50%，基本上面最高可以拿到5,000块钱。那我们现在讲的这个呢，是指老板可以拿到的。OK，那各位也知道，就是说，如果老板拿到的话，那个美国联邦政府同时也给了一个类似的一个叫做 Savers Credit 给所有的纳税人。所以说，如果你参加公司所提供的健康保险的话，那你也有可能可以在你个人报税的时候，从中间拿到额外的这些这个 tax credit。那这个呢，2022年 savers credit 的话是第一个是20% of the contribution 由20%到零，那这完全看你的基本上 adjusted gross income 是多少钱，然后这由你的那个薪就是你们家的收入来决定。那当然各位也知道，税法上面一般对于有钱人的福利是比较少的，对于低收入的福利是比较高的，所以说他在这个 Saver Plan 里面是有一个规定限制的。那下面一个问题呢，我们来讲讲看，2022-2023这个会计年度，美国政府到底在打什么主意？因为基本上面，目前为止，我们从美国政府提交国会的一个预算里面看到几项一个税务改革的一个计划。那这个税务改革的计划呢，最主要是因为联邦政府在去年提出来了一大堆不同的税改，但是呢，很不幸的是，除了 American Rescue Plan 发了1,400块钱那个法案过了以外，其他法案基本上面都是没有通过。所以说，拜登在竞选总统的时候最提所提到的这个 Build Back Better 这个法案，
对他是一个严重的打击。那他严重打击的话，他并没有是说严重打击，那我就不再提了。所以说他在2023年、2023年的这个预算法案里面，把这一些 Build Back Better 的这个法案里面的一些精华呢，重新在这个预算里面包裹再进去。那这里面呢，最主要因为他发现到就是说，如一般民众对于美国政府向极端有钱的那些纳税者去要税的话，一般人反对的那个声音不大，所以说他在这个新的法案里面是说把税率增加到39.6，那39.6的人适合什么样子的纳税人？基本上是你的夫妻两个年薪超过45万，就是说你的 tax year 的话，你的 taxable income 是超过45万，那这个对于那些极有钱是，所以极有钱对他而言定义就是，如果你有1亿元以上的 total 收入的话，有一个最低的税。我想各位常常在报章杂志听到，就是说，不管是哪一个大公司，老板基本上面是不交什么税的，他可能交的税比他的秘书交的税还要少。所以说，美国政府现在是讲是说，除了你赚到的钱以外，我同时要把你没有赚到，就是说还没有实行的这些赚到的，就是说 realize gain 呢，也算到你的 total income 里面去。当你的 total income 达到 100 million 的时候，基本上面你要至少交一个20%的这个 minimum tax。那我这个在预算里面，同时也对 capital gain qualified dividend 或者是其他的一些项目也做了一些调整。那对于企业而言呢，基本上面美国政府是希望公司税从现有的21% 增加到28%，然后对于很多其他方面，平常原来都不需要交税的地方，他也做了一个大幅度的修正，把很多法律改掉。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他按照他们的算法，他们应该会增加一些税。但是呢，美国政府也发现到什么东西呢？就是说现在的税务上面有很多的税逃掉呢，是因为申报不实。所以说，美国国这个预算里面也加强了、增加了对于帮你报税的会计师，或者是 EA，或者是有执照没执照帮你报税的这些人，增加他们的罚款。增加这些罚款呢，就是说，如果他帮你们报税的时候，如果是蓄意的帮你逃税，或者是粗心，或者是很不合理的帮你低估你的收入这些的话，帮你报税的这些人也是会被罚，所以说各位有时候也看得到，就是说在市面上面有一些帮人家报税的，他从来不写他的名字，为什么不写他的名字？因为第一个他或许没有执照，第二个呢他不想负担这个责任，所以说他就完全上面写 self prepared 的这些，那基本上收的钱也高，那也很多人也喜欢去找这一些人来报税。我在过去常常看到有一些税单的话，因为基本上面当客人来的时候，我们都会去看一看他这些，客人的这些旧的税单，有餐馆是没有实物成本，然后呢，很多东西呢一加一不等于二的这种税单常常出现在我们的眼前面，所以说看到这些东西呢，为什么也就是国税局或者是美国政府要求加强对于这些 return preparer 的罚款要增加上去，所以说这一些就是说，如果这些预算通过的话，那基本上面这些可能都是在明年1月要开始实行。那今年是其中选举年，所以说如果各位看到这一些改变的话，对于民主党这一直在增加费用、增加收入、增加政府的收入而减少那个大众的这些福祉的话，各位在今年11月投票的时候，希望大家能够参加投票，把你的神圣的一票投给一些能够照顾你的这一些议员。这样子的话，至少在未来几年的话，你的税不会做一些莫名其妙的一些明明没有卖掉、没有赚到钱的，还要去交税的这些收入或这些资产。这就是我今天跟大家分享的一个议题。好，谢谢各位。